委员跟我们就来聊一下关于这个国民党2024立委的初选办法还没有一个定案了。不过传出中央是设立这个大局条款，就是防止连任的这个县市议员转战立委。那对此呢，委员哥你怎么认为？老实讲，我来讲大局条款，我觉得身份是最妥适的。为什么这样讲啊？因为我刚好在这个松山信义区啊，那也是我们这个大局条款首当其冲的一个区域啊。因为我面对是我们现在这个徐小新议员，然后要挑战费鸿泰委员哦。那我先讲一下这个大局条款哦。那内容大家应该蛮清楚，大概基本上就是保障所谓的现任者哈，因为他们过了一定的防专的民调的程度之后。那只要民调彼此，譬如说，假设以徐小新跟费鸿泰为例，哈，徐小新跟费鸿泰都赢了民进党对手，也过了防专的那个门槛之后，那即便是徐小新的民调比较高一点，赢民进党比较多一点哦，但在大局条款的制度底下，会保障现任者哦，是让这个会让现任的费鸿泰委员这个出现哦。那从这样子的一个假设情况来看的话，就会有选民会觉得说，那很不公平啊，那明明是徐小新赢啊，那为什么这样子啊？那所以大学条款它背后逻辑哈，这以当时新闻提出来的背后逻辑是告诉大家说，因为它要保障所谓席次最大化，譬如说这个立委选区，反正现在立委本来就可以赢民进党对手，那就让他去赢就好。那议员的部分还是维持在自己选区里面啊，维持在台北市议会这个席次极大化。那你也不能说这个逻辑是哪里有非常错的地方啊，这逻辑某种程度它也是很合理的啊。所以这样子一个大局条款出来，才会造成说这么多人有意见。那我也必须说，这个大局条款出来之后，真正得利的，我目前看不出有谁啊。徐小新他充满了很多愤怒哈，那费鸿泰他充满很多委屈。为什么费鸿泰委屈？因为他会觉得说这也不是他提的，但问题是这个内容看起来好像对他得利。就以为说，是费鸿泰委员去跟国民党党中央讲好了，那国民党中央跟这些所谓资深委员已经站成一线的，那就是要挡一些新的挑战者，就会有这样子一个世代对立的这样印象出来。所以老实讲，不管是对费鸿泰来说，不管是对徐小新来说，甚至对国民党党中央来说，哈，我认为在这一次新闻里面，没有一方有得利，哈，是一个三输的局面。那这三输局面也造成现在很多国民党支持者。在地方也是有一些实质的分裂啊，就是说有些人会觉得说，大局条款讲的没有错啊，那这样子要让国民党席次极大化，那也有人认为说这就是去卡年轻人嘛，所以造成国民党地方支持者也有所谓的内讧的问题哦。那我觉得大局条款是这样子，当初提出来，新闻一出来之后，其实隔天国民党党中央就已经文聪会就已经有出面否认有这个事情了哦。那后来媒体有问到朱立伦主席，朱立伦主席也否认有这个事情哦。那我会认为说，老实讲，大局条款的讨论跟这个新闻哦，大概在朱立伦他出来否定之后，应该至少要就差不多到此为止啊。那我不到此为止，不是说不要再讨论这一题啊，而是说今天党中央已经说没有这个制度了，没有这个大局条款的。假设接下来的选举啊，立委这个选举的过程，初选的制度设定的时候，假设大局条款要嘣一出现的话，我跟你讲，到时候不是只有徐小新、徐宏庭或者钟佩君这些新生代要选这个立委这些人哈，包含其他我们一些新生代的这个青壮世代的这个国民党内的这个所谓的民意代表，或者这个台面上的这个政治人物哦，我们都会跳出来反对这个事情，因为不能有任何这样的突袭嘛，你不能跟过去说的不一样嘛。那回到制度面本身哈，我们去讨论大学条款，它到底是不是公平的制度哦？我刚刚已经有解释过它的内涵了，它的内涵其实就是说，看你从哪个角度去切入哦，它都有合理跟不合理的地方，它都有这个为国民党好或者是党世代的一些问题哦。但问题是，这样的制度，它为什么是一个在此时刻被认为是一个很严重、很不公平的制度？制度的内涵跟内容，我觉得可以讨论，但是我觉得正负都有。但问题是，它出现这个时间点，它基本上就是一个错误的时间点。怎么讲哈？大学条款的新闻出来，隔天我刚好在地方的也常会遇到徐小新哦，那我们两个就讨论了一下。那我其实我跟他有共识啊，这个不是我单纯我跟他，是我觉得是所有要参政的国民党的这个党内的年轻人都有一个共识哦。就我们经常会面对一个问题，就是我们搞不清楚我们面对的是怎么样的一个初选制度哦。所以就是说，我们国民党年轻人哈，在我们要参与选举之前，我们会面对好几个不同的关卡。
第二个关卡就是说，到底有没有初选，我不知道。假设今天连初选都没有，然后党中央说，我们以现任者为优先，这样子我们就连打仗的机会都没有哦。那即便今天党中央告诉我们说有了初选了，那可以进入初选制度之后，那初选到底是所谓的这个全民调，还是有党员投票跟民调的这个3-7比的这样子一个比例？甚至是今天跑出来一个新的大局条款，就是说民调之后，但是以现任者为优先。类似的制度到底是采哪一个制度，我们其实都搞不太清楚啊。所以这也导致国民党内的年轻人在参选的时候，我们有很大的一个不确定性哦。所以今天你说大局条款它可不可以出现？可以。但假设今天党中央的方式，或者制定这个制度者方式是在1年前、2年前，甚至是过去以来一直是行之有年的确定的制度。那当我们决定要参与这场比赛的时候，我们就知道它的制度规则在那边，我们要努力的幅度在哪边，我就可以决定说我要参赛还是不参赛，我参赛的手段是什么手段。所以今天不是说它的大局条款内容是有极度不公平的地方，而是他提出的时间点会让徐小新等这些新的参与者觉得说有点被突袭。那请问，如果真的按照大局条款真的在这一次落实的话，那这批人不用选了吗？因为他们怎么选都是基本上选不赢啊，除非现任者极度的弱，好，本来就一定会输给民进党的对手，然后这个民调也是过不了防专的那个条款的话，他们这些新的挑战者才有机会赢这个所谓的现任者嘛。所以我觉得重点还是在于时机点他提出了错误哈，但最后还是要讲一句话，这件事情党中央现在已经否认了。那我刚刚所谓的推论都是针对制度面客观，如果假设发生的推论。但是假设今天党中央已经确定没有大局条款这回事的话，那我觉得第一点还是要先确认党中央不会做这个事情啊。但我觉得的确我们面对一个状况就是说，我们先不提总统大选好了，即便是立委初选哈，或许争议没有总统大选这么大，那是不是要在这个比较早的时候，提前的可能在这个3月到5月份哈这个时段里面，可能更早的将立委初选跟选举的方式哈把它公布出来。你也至少让这些想要挑战的人，他们也可以事先的有多了那1-2个月，可以去规划他们选举的节奏，然后这样子才可以去降低所谓像大局条款讨论。换句话说，不然现在已经1个礼拜，甚至快2个礼拜了，还是不断的去讨论大局条款的情况之下，回到我一开始讲的，就是一个3猪的局面嘛，对整个国民党的形象也不太好。现在老实讲，蓝营选民已经有一个很大的一个忧虑感我们觉得说，2022选的还不错。那2024我们一定要拿回来，但问题是总统候选人是谁，我也不知道啦。现在立委要怎么选，好像也无煞煞。然后好像看到很多代表国民党年轻改革势力现在遭受很大的阻碍一样，会有这样子的忧心感跟这样的忧虑感那这样子的感觉不断的出来之后，我相信对党中央的形象也不是好事情所以的确还是呼吁党中央，总统大选比较复杂，你们要怎么处理，我们现在没意见当然还是希望尽快。但是立委初选的部分是很明确的事情，那选区的状况也相对比较单纯一点点，赶紧把初选的制度跟方法公告出来，让想要竞争的人跟现任的防守的人赶快去做初选去做一个准备。最后讲一点不要害怕初选这句话不是针对这个所谓的立委选举甚至接下来议员选举都一样，现任者跟新任的这个初选的竞争者，就新任的挑战者。能在初选打一架，公平的竞争，提前的把选举的节奏把它带起来之后，老实讲，不管哪一方获胜，对于接下来要面对民进党的对手都会比较有利，因为你已经进入了战斗的状态了，你已经进入备战的状态了，你已经打过一场仗了，所以接下来你是属于一个士气很高昂，而且是一个就是很有战斗武力跟战功的一个人，你要继续的向前出征的情况之下，你才有机会在大选再揍赢民进党的对手。所以初选是一个提前蓄积你实力的一个制度跟一个过程，所以不要害怕初选所以最后还是呼吁党中央赶紧把初选的制度跟时程公布出来让这一切所谓大局条款这些纷争赶快尘埃落定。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这个你只要加上1瓢，味道马上升级。它蛋白质是鸡肉是牛肉还有虾的3倍，更是呢矿物质远高于鱼翅啦、燕窝之上。赶快上快点购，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627就可以享有折扣优惠哦。